上帝啊，求你为我创造纯洁的心，求你赐我心和忠诚的心灵，愿对上帝听听你。现在传予恁的信息是安尼：上帝是光，伫伊完全无黑暗。毋过，上帝伫光明中，咱若照安尼伫光明中生活，咱就互相有团结。伊会将耶稣基督的血继续洗净咱拢做的罪。这是请起哩。这下上帝怎了解？第一届，爱我的人如爱上帝。第二届，那你的大义要为我所守，我的敌人也请在为我主来说为你，容他这一手，那位大义让他好善意，因我要花的上帝，让他我永远的爱上帝。愿一切所有的拢归伫你的圣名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，阿门。